是個好廚師。廚師，媽媽是一個怎樣的人？不如再答多次啊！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把食物名稱拖放在正確的方格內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把以下形容情緒的詞語分類，移到合適的位置。不如再答多次啊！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以下哪些是形容情緒？是猜猜他們的心情，把表情移到臉上，然後救命啊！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家豪探望朋友卓峰，發現卓峰的家居環境很混亂和不衛生。請將下圖混亂和不衛生的地方找出來。我祝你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收到你嘅答案啦！你有試過自己去買東西嗎？你能說說你自己買東西的經驗嗎？太陽掛在天空上，兩朵白雲在天上飄，三條魚在河裏游，四隻蝴蝶在花間飛舞，一隻蜻蜓在草上飛，一棵樹在小屋旁邊，一隻蜜蜂採花蜜。收到你嘅答案啦！蜜蜂很勤勞，糧食很足夠，蝴蝶很懶惰，妹妹很頑皮，弟弟很肥胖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
看到有人丟廢紙，我會煽情的洋娃娃不見了，他感到很傷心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老師帶我們到九龍仔公園，同音字練習。反義詞練習。名詞：拖拉動物名稱到動物身上。認識代名詞。動詞練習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將以下的物件拖拉到正確的量詞車上。根據圖二，選擇正確的形容詞，移到合適的位置。好嘢，你答啱咗啦！